谢谢现场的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你们好，元宵节快乐。第一首歌是我去年发行的新专辑，歌名叫做 When You Ever Sign， 送给你们，谢谢。会唱的朋友一起唱哦。情难可惜，从西藏情叹，随着我的思念飘向天涯。等一下我会送你们海报哦，但是要看哪边唱的比较大声哦，一起来。无情人的心总是藏情叹，随着我的思念飘向天涯。唱个大声好不好？再回来。人问你敢会知，哦，好棒哦！只有真爱才在意藏在思念伤心的所在。人问你敢会知，女人的心内总是痴心的情。家在不言的深情的爱是等待，秋月满等待分开的依赖。一起来，问你敢会知雨水的由来，伊是月亮的目屎，只有真爱才在意。请了那我自己都觉得好不敬业哦。那你要要不要脱啊？
你先讲、啊。你说他还要再脱？你先讲，哎、欸，没有，他只剩下自己件了。我能够脱鞋子啦，我脚我脱到根根面，就到踢根啦。其实我进前跟你同款，我之前也都不怕冷、欸，就是天气再怎么冷，我拢穿安尼，就是穿无袖的嘛。嘿、哦，结果前一阵子不小心感冒了，感冒很久，所以现在我学聪明了。嘿嘿嘿，哎、欸，不管。对，我个啊，不是你想要干嘛？干嘛？咱尽量徛到边啊，头戴咱红色，咱迄个穿掉干嘛啊？哈，我就安尼。这里是开放式空间，啊，不要不要，而且我感冒已经好了。哦，你好了，哎呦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我是说我前一阵子感冒，就是因为穿太少。穿少少啦，安、哦、尼我甲你讲，你嘛毋是穿少少，你像我穿安尼，你逐工吼都爱做一个代志，嘿，啉两杯啊酒嘞。哦、所以你拄只伫台口有先两啉两杯才。哦，头拄我也要做工课，绝对袂当迄落啉酒，因为我会胡言乱语。吼、哦，来来来，开开玩笑啦，健康真重要，爱运动啦，吼、哦。是是是。哎、欸，啊，但是嘛是爱穿好少啦，因为日夜温差大嘛，吼、哦。最近嘞，尤其咱老大人吼，赶紧啦，吼、哦，真的身体如果抵抗力弱，多穿一些啦。对 对, 對。但是今日大家吼，拢真欢喜，伊那。一边看节目，一边有伫咧笑，都那运动、嗯。对对对。哦，那有伫咧笑，都流汗。而且我刚刚真正有差，我今仔对台北落来啊，我穿着一件羽绒外套，很大件哦，穿到跟他型同款。是。结果来到台中的时候，我发现哇，太温暖了。开玩笑，尤其你看来到咱的社头，对对对，看到这么侪热情的乡亲时段，对不对？棒球头对不？哎，对，棒球头。对对对，哎、欸，所以咱要放个好家吼，来个小头，哎、欸，拢袂寒，你落车头拢无探听吗？探听什么？我们社头乡最有名是什么？袜子。哎呦，你真的有探听呢、欸？袜子是不能吃的，另外一样会使吃的，另外一项叫做芭乐，对不？哎呦，安尼土我先也无搞到鼓励去，搞。因为我进前都捌来家唱过歌，啊、哦，也是我们的社头的那个芭乐节嘛，哎呦，芭乐节，对对对对对、哦，你敢知影芭乐嘛有是一首歌呢？啊，芭乐芭芭芭，哇，哎，你唔知吗？啊，草莓嘛有歌，你唔知吗？草莓嘛，大家绝对拢捌听过。草莓，香蕉你捌听过无？哦，唔捌吼。我知影苹果有啦，草莓嘛有。哦，有喏，那我唱你就知啊。草莓啊，人家讲，家讲边有草莓无？你跟你讲。有啊，哎呀、啊，哦，安尼知啊，哎、哦欸，你来出家咧？我刚才我有请外套，无就播。哎、欸，好啦，今日慧玲伫咧遮吼，加讲唱两首啊，安尼好唔好？啊，啊，门口大家要听，啊，要听嘛，当然嘛要，这么水，这么歌，这么好唱歌呢，对不对？哈，来继续安排什么歌？继续安排。都加一首歌，就是我去年发行的专辑《加入新东家豪记唱片》哎。好的、哦。那接下来带来这一首，也是《为你为把赛》专辑里面、哎、我家己最喜欢一首歌，要送给大家，叫做《为爱牺牲》。拍姐破大姐，谢谢，谢谢。慧玲，你家妈咪就好了，很牛，所有好朋友。元宵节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都能够心态健康，心想事成，谢谢，祝福你们，谢谢。哇，这边的朋友好多，你们好 ，Hello。春天落的雪，冷风对面吹。孤单一人过着一人生，异乡的城市，浪漫的樱花，红红玫瑰等待来厝边，为了爱不顾一切，一切的代价，为何幸福变成别伤心的手，一杯一杯，啊，你的心我的后悔，自由多，孤单有多，只有用手来赎罪，为爱贪杯，为情痴迷，山盟海誓拢是假，孤单的人，人拢有罪，才会今夜无人陪。
谢谢，为爱牺牲。你们拍得到我吗？还是我下去到这边，让你们拍得清楚一点。哎呦，那也加完搞我一卡素也哈，谢谢。哇，再下来一个。哎呦，哇，那也加清楚啊。下来就下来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哦，是哦，是这样子哦，来握握手好了，来握手。一生的下期，浪漫的约会，乡长好，乡长夫人好漂亮，谢谢。为了爱，不顾一切，来调你好。一切的代价，为何幸福变成疤？伤心的手一杯一杯，爱你的心袂后悔，自由有多，讲话有多，只有用手来相做，为爱打拼，为情痴迷，山盟海誓拢是假，孤单的人人拢有多，这个阿妈你手都烧的呢，哦，该在卖房的，我手就冰的，哎呦。伤心的手一杯一杯，爱你爱的心袂后悔，曾经有我本人漂亮吗？哦，三点就来为爱叹过为情痴迷，山盟海誓拢是假，孤单的人人拢有罪，这今夜无人我没有办法走到后面去，是不是？对，但是为了弥补，我不都敢去咬边。是是是是，我决定我要来送我的新专辑的海报、啊。哇！就是要先问一下哈，恁有在看明星不？明星。好，啊，明星八点档，什么名？什么？啊，恁有在看不？哈，啊，计装唱煞有一个片尾曲。什么名？向青伟。哦哦，真的是大家都有在看哦。这首歌就是我过年前才刚发行的新专辑《幸福的计算》。那今天呢，就是带来这张专辑的海报要送给大家，你们想要吗？耶！尖叫声来一点。哦。哎呦，没办法，咱这到底这小朋友拢应用就好了，你看单等就单等就有来，单等比我较好难。哎呦，太厉害，会当去比赛啊！好，比赛啥？比红声，好不好？我决定我要先给他们一张。好啊好啊，来来来，小荣，对，太厉害了。好，来小荣小荣小荣哈，好，那给我们哪一位？对对对对，就是你。好，这是请工作人员绑马尾的。对对对，来，请说，工作人员给他好了啦，好不好？哈啊！你要跟歌名讲得好。对，因为免得大家为了一打开，全部冲过来抱你这样子，好不好？抱我。对呀，因为大家都喜欢你嘛，对不对？谢谢谢谢。阿哥喂，嘿呀，哥吴嘿，阿哥吴，那唱歌那啥？哎呦，好哦，阿你就来，伊今日有安排这首歌哟。有啊有啊，一定要安排。这首歌名叫做《怕痛》啊。谢谢。唱阿宝，真的吗？真的会唱啊？那你来前面好不好？跟大家证明你会唱啊！快点，会唱直接赶快再送一张哦。哦，阿丽阳唱不？要不要？你会唱副歌还是唱第一句？不知道，那我先唱前面给你听哦。最棒的年纪，我爱你。
给你唱。经过了风风雨雨，也不怕现实，现实的命运。会唱了吗？提出的青春，面上的了痕，为了家己死。青涩的一片金星，甘变成幸福的歌唱。是悲伤，牵手的情。好厉害哦！还有哪边的朋友要海报的？这首歌叫什么名字啊？谢谢，要支持哦！最新的专辑，这边的朋友也有机会。那请问你，为怎样的年纪，欢喜过恁冷淡？我听无到。不管你的是好也是酸，不管幸福路远，起起落落。人生一番离合的剧本，经过了风风雨雨，也不怕现实，现实的命运。温柔的月光，如你的温顺，永远也无分。为着家庭，点点来牺牲。青春面上的了痕，为了家己死。啊，代表你也要抢哦！来了，我直接送好不好？明天幸福的歌唱，是咱一生牵手的情分。你也要唱不？温柔的月光，如恁的温顺。提出的青春，面上的了痕，为了家己死。青涩的一片金星，甘变成幸福的歌唱。是咱一生牵手的情。谢谢幸福的歌唱，祝福所有的好朋友天天。谢谢，元宵节快乐！谢谢，谢谢夏慧玲以及我们美丽的舞群。